你不要摔下去就好。Hello， 现在去那里买一点零食，然后带你去小时候经常去的海边。走起走起，带点零食过去，快乐加倍。就买这点，够吃就行。这里你没来过的。買 auto 呢條路，等佢發咯。搞勁啊！這後出來搞勁啊！那個夜生活比個夜。出去，走出去吧。你看着下面走，得小心点，摔下去可不行。看一下這邊內海，這搞嘅護城啊！海天一色，太好看了。右边是很多渔船，左边有一个小沙滩。我们就坐中间石坝上吹海风，看海景。本来是坐这边比较爽的。驻点赞的你逢卡必过变帅脱单，点了吗？怎么样？还不错。还不错吗？这里只是还不错吗？现在是因为没有落日，如果有落日的话，真的很好看，天空都是橙色的。有点害怕。你不要摔下去就好。这条石坝上坐了蛮多人的，鞋带绑紧，免得等一下掉了。来，难得来一次，必须留下一些照片。工具人来了。想吃东西了，安排。哎呦，买到那里赶了，我好翘。短时间不会有人过来了，你可以先拍个照。打倒先吃。怎么样？因为我拿给你，所以更甜是吗？爽。鸡腿啊！哎，还有料。孤立海，你好海。啊，海苔就该从海里拿。看是不是海的味道？什么味道？咸咸的味道。那就是海水的味道。